姐妹们，现在我要带小宝准备去找医生给小宝贴药了。昨天医生配回来的药给小宝用上之后，小宝睡觉香多了，虽然还是咳嗽，但是比前天晚上好太多了，睡得也比较香。今天起来呢，我给小宝喂了奶，吃东西也还好，有食欲了，也知道要东西玩，又机灵点起来了。今天我继续带小宝去找医生，把那个药再用上。医生昨天配了一些吃的药，还有一些贴的药，还有一个屁股针药。吃的呢，我自己带回来给小宝喂了，还有个贴的和屁股针的。今天要去医生那里，让医生给小宝贴上。背上有点汗啊，那把这小外套也脱了吧。昨天晚上好像蛮会咳的，咳嗽没这么快，没这么快了，有点那个痰下的话有喘的那个。好像蛮喘，比昨天喘了啊。有些时候烧下来了，可能更喘一点。这是一开始就很严重了，就这么严重了，还是已经拖了几天了。就是咳个几声啊，拖了2天其实一开始有点咳，你不要等它这么严重再咳，就直接来。对，情况很好。要好的快一点，这样子的话一下子好多。那就是我们下一回就知道了哈，就是它这种气管肺比较嫩啊，就是一消有一点点就要马上要给它。有些人怕用药，怕药什么副作用，其实小孩子肺很嫩的，一下子就下回就到炎症了，就是要跑到下面去。那我们我那个头孢那个话，你会要吃，就是那一颗是给他1天2个分几次。现在医生给我们看好了，小宝喉咙那还好，没有发炎，就是鼻涕有点太多了。小宝宝的肺太嫩了，随便咳下就起了肺炎。然后医生给我们开了那个做雾化的药。开了6次，要做3天，1天做2次。现在我老公去拿药去了，准备要带小宝去做一个雾化。这么小的宝宝随便一咳就咳起肺炎来。我们找个地方坐起来。哎呀，就在这里坐吧。有厉害的，有，真厉害，胆子还好。没吓哭。宝宝做好雾化之后，还没有吃过东西，带宝宝来吃一碗那个豆花，原味的什么都没放，豆花自带甜味，给宝宝吃一点，蛮好的，吃得很好。豆花嫩嫩的，宝宝一口就是这样子。这个豆花满满的一碗，宝宝吃了这么多。现在回到家，小宝吃饱睡着了，我走到半路，宝宝就睡着了，抱回来直接放在床上，拿个这个特别凉快的被子给宝宝盖，让他休息一下。